敢折我姐妹翅膀，我定毁她天堂。找她去。哎，小小，对不起对不起，来晚了来晚了。都散了。张静美。嘉林姐。哎，师哥。师妹。你们认识啊？我们认识啊。搞了半天都是自己人啊。好了好了。你们都是我的好闺蜜，既然来了，我们都是有缘分的，那今天咱们就在这拜把子，该吃吃，该喝喝，那个往事不提，前途无量，来干杯。你老公呢？嗨，别管他，静美。哦，好好好，来，谢谢师哥。小林，不是小儿，这不是你们婚宴吗？老胡呢？管他干嘛？咱们吃咱们的，等结束了，姐们带你潇洒去啊！罗小小，你结婚新郎没来，你还吃什么呀？你长没长心啊？不是。婚礼也没办，婚宴人也不来，他是不是太欺负人了？何止是欺负人啊，简直就是渣中极品啊！罗小小，你能不装了吗？不装能死吗？今儿就你一句话，这男人你要这么稀里糊涂的嫁，咱俩就别联系了。能不能清醒一点啊？但你要敢说句心里憋屈，咱现在就找他去。敢折我姐妹翅膀，我定毁他天堂。找他去。你们是干嘛的？你们导演呢？把你们导演给我叫出来。孙导演。哎。什么孙导？不是胡导吗？我们导演孙成勇。你们这不是浪漫人生剧组吗？我们是悲叹命运的。这些人之前见过吗？干嘛的呀？这是我看，哎，这什么东西？少喝点，少喝点啊，喝多了伤胃。行了，晚上去我家住吧。好了好了，一切都会过去的。我过不去这一关了，怎么办呀？过不去，我们就陪你一起醉。
对，一直醉到过去为止。大不了就跟他离婚好吗？就是，大不了离婚呗。我们还没领证呢。老吴说，只要我们的爱情还在，领不领证的不重要。是不是你陪我到最后，曾一起走全都走失的路口，感谢有的是你怎么又不接电话？你们这是？最好的一场那么狼狈，不是醉，不是醉，是掉酒坑子里了。走了，老婆。哭了，到了，到家了。到哪儿了？你家呀，那你老公。你们好，你们好。好帅呀、姐们，别睡了。我老公帅不帅？帅。帅。回家了，老婆，走走走，走啊。好帅呀！一、二、三，走。我有罪。不好意思啊，师傅，我们这就走啊，耽误您了。快走，老婆，听话，走。他走了，他们回家了。哎，对了，那个你们注意安全啊。没事，我们司机师傅靠谱着呢。拜拜，走了，来了，再喝，哎，走。哎呀，哎，老公，谢谢你可以跟我领证。不客气。